大家好，今天是2022年的9月20号，星期二啊。前面呢，我们讲了一个政体的这个多样性和物种多样性，还有讲了这个龙生龙，凤生凤，还有这上帝的这个随机分布啊。那就涉及到一个问题，有一个小伙伴在说了，说那子哥你要这么说的话，现在有没有一个可能性，就是人类已经停止进化了，对吧？就我说呢，龙生龙，凤生，比如说两个高个儿一定能生出高个儿来，两个这个，比如说这个爱因斯坦和居里夫人一定能生出科学家来，对不对？但这个现实际上是不对的。上帝有的时候呢，它是一个随机分布的，就是说两个笨蛋也能生出一个聪明一个天才来，两个天才也可能生一个笨蛋出来，你懂吧？那么但是呢，就是说它还是有一个优化过程。我就说当时我不就讲过，就是说你像欧洲的话，就黑死病把那些穷的笨的都死掉了，留下了一些精英，然后生出来之后呢，就会人类就会有一个长足的一个进步，对吧？然后还有呢，就是比较强壮的在一起，这个叫生孩子，就是这一代显示不出来，但是如果每一代都如此的话，它最后人类还是会这个进步和进化啊。那么就是说，现在来讲，由于什么白左呀、政治正确啊，导致整个人类社会的出现一个情况，就是说容忍度特别高。啊，不管是什么人，他都能够就是说维持，就是说往下繁衍，就是说，当然美其名曰就是保持这个基因库的完整，对吧？那在这种情况之下，人类是不是就停止了这种进化？人类不再进化了，就是说我们就到这儿了，就是历史的终结。福山不说嘛，政治体制也不再进化了，政治体制就是民主制。然后呢，这个人类呢也不再进化了，因为人类已经不需要再进化了，已经进化到最高级了。那是不是这样呢？我们来看一下啊。人类呢对环境的适应呢，它有一个什么程度在里面？它一个技术成分啊，就是说当你这技术能够帮你解决的时候，你就不进化，如果技术解决不了就进化，能明白这意思吗？不能明白给你讲一讲啊。就是说比如说举个简单的例子啊，为了抵御这个寒冷啊，如果你要耐寒的话，假如你没有技术手段能够抵御寒冷，你就必须得进化，对不对？但是这里面问你说一个问题，就是说呢，我们通过一些技术，比如说制造衣服、生活取暖、建房子，就帮助我们在抵御寒冷。假如我们不能生活取暖，不能盖房子，不能够这个做衣服的话，我们这个皮毛就必须要进化，我们的毛可能就更密。那现在你看人的这个毛，对不对？你看这毛吸了很多，是不是？就退化，知道吗？但是如果不行的话呢，你的毛就会更密，皮肤就会更厚，来抵御呢这个寒冷。但是呢，由于你凭这个技术把这问题解决了，所以呢，你抵御寒冷能力呢就下降了。好吧，这就是技术。那么什么是非技术呢？那就比如说仅凭技术呢不足以解决传染病的大范围的流行，那么你人类就必须要进化。还有像什么高山上空气稀薄等环境的这些难题，这个以前来讲呢解决不了。那比如说呢，咳咳，在这种情况之下呢，人类对环境的适应只能通过呢遗传的演化来解决。也就是说呢，携带突变的人生出的孩子会比其他人的孩子呢更健康，更有利于呢去繁殖。那么这些人的孩子繁殖之后呢，慢慢的经过多少年多少代之后，这个人类就进化了。举个例子啊，几千年前人类呢第一次到了海拔4200米以上的这种青藏高原呢去生活。啊，在这个几千年前啊，那海拔如此高的地区呢，空气中的平均含氧量只有海平面的60%，会导致呢慢性的高原病，提高婴儿的死亡率。那研究发现呢，有一种呢这个遗传基因在藏族人当中呢非常的常见，但是其他的这个人群当中呢就很罕见的这种基因变异啊，可以调节藏族人体内的红细胞的生成量。那么为了应对这种环境压力的话，那么这种有益的突变呢就扩散到整个的这个群体当中去。然后呢随着这些人向新的领地就迁移的话，就即使你现在藏族人比如迁移到其他就不到这高原生活了，迁移到其他地方去了，那么这种突变也会被他们带到新的地方，会跟着他们走。而且呢这种自然选择的印记在他的基因组当中一待就是几千年，这东西并不会消失，几千年也不会消失的，你明白吗？就是说没有呢被新的环境压力呢所改变。也就是说藏族人他现在已经有了这个基因了，他即使现在去平原地区生活了，他身体里还有这个基因，他们只要他们互相交配，他们多少代几千年之后还能有这个东西，不会被消灭掉。就是说这个能力你只要有了就是有了，你就跟那骑自行车一样，你学会了你就学会了，虽然你可能十年没骑自行车了，但来了之后呢你很快，当然你有点生疏，但是很快你就能开始骑，你懂吗？这个东西掌握了就掌握了，明白了吧？所以呢这东西呢其实是不错，人类进化了，所以人类只要一进化，那么你得到了这个技能啊，这叫什么技能 get， 哈哈，你就得到了，好吧，你 get 一个新技能啊。
但是呢，这个演化呢，需要环境压力呢，要保持呢几百年或者数千年甚至数万年呢不变才可以啊。一旦技术发明的速度加快，这种情况呢就不常见了。比如说，你能通过技术来解决，比如说我可以在这个建筑物里打氧，啊，增加这个在高原里边打氧，通过这个我人造氧气往外这个喷氧，解决这个问题，那么你就没必要去技术去突变了，你懂这意思吧？或者如果出了传染病，然后我迅速能拿药物解决，那么你也就没有必要呢去这个突变了。你像现在这个新冠，我迅速的疫苗什么都出来了，但是实际上这个也是一个突变。这种疫苗打进这种 mRNA 的疫苗打进来之后，打到我们身体里，我们的基因其实都改变了。所以有人就说这种 mRNA 的疫苗到底行不行，这将来会不会引起问题，现在还不知道。但是全世界好多人都打了，70-80%人都打了，那么这个基因就是改变了。那到最后能不能会不会有什么基因变异呢？也不好说，反正咱们再说，对吧？反正这就是技术啊。所以呢，为什么就是说在探讨人类现在目前是不是已经停止进化，就是因为我们现在技术发展太快，导致人类很多时候不需要自己再去这个基因突变了啊。还有一点要说，就是说进化是不是一定需要通过繁衍来进化啊。比如说当自然轻采某个基因的时候，就喜欢某个基因的时候呢，这个基因会随着群体的繁衍而变得越来越常见啊。因为呢，就是大自然如果就我喜欢某一种，比如说在有一些地方吧，它可能就是说个子矮的人就是说能够这个更好的生存，那么呢个子高的呢生存不好，那么呢你发现过几代都个子就越来越矮，这就是大自然的就是喜欢，你知道吗？还有呢，比如说你像这种，就是说，你看为什么这个你看现在这个审美观都是喜欢这女的，就是说乳房大、屁股翘，你知道为什么吗？是为了生殖方便，因为乳房它是来这个哺乳的，屁股大呢好生育，不容易这个死，你知道吗？所以呢，这个东西实际上跟审美没关系，这个实际上是一种生物反应。你明白这意思吗？那么就导致呢，就是说，这种呢就更容易就好生养嘛，就是你叫好生养嘛，它就是就容易就是说这个多起来，你知道吗？所以呢，那么不受这种轻采的这种基因呢，就是说不受喜欢的基因就越少见。如果环境一直保持这种状态的话，那么有益的基因就会扩散，直至群体中的每个人呢都携带它，该基因呢就在这个群体当中就固定下来了。啊，这样呢就不会，如果这群体都有了之后，那群体再怎么迁移它都会保留下来，但是如果不能够全传下来了，那就不行，你懂这意思吧？好，理论上啊，如果一个有益基因能赋予个体极大的生存优势，那么在短短几百年内这个基因就能在人群中呢固定下来，就很快，几百年就没有几代人就可以了。反之，如果它的优势不那么明显的话呢，就需要好几千年才能在人群中呢稳定下来，好吧？那举例啊，比如说在欧洲啊、中东和东亚的游牧民族身上啊，基因组中含有呢乳糖酶，乳糖酶就能够分解乳制品当中的这种乳糖。这个东西呢，在大多数的人群当中呢，婴儿一出生就具有呢消化乳糖能力，但是随着这个长大断奶之后呢，乳糖酶的基因呢就会停止了表达，以至于人很多的这个成年人之后呢，就有这个乳糖不耐受，吃了之后呢就有问题啊。在成年人体内呢，仍有活性乳糖酶的这种基因突变型的，就有的就得到了好处啊。那仅仅只用了5000到10000年的时间，就在欧洲的游牧民族中的普及。因为长大了之后还能够喝牛奶、接受乳糖的人比较耐寒，身体素质比较好，精力旺盛，那这些人呢就有更多的交配权。那些呢长大了之后呢一喝牛奶就受不了的人，他们的这个身体就不够强壮，在欧洲的游牧民族当中呢，他的生存能力就有问题。那么呢，5000年到10000年之后，整个欧洲的游牧民族对乳糖就都耐受了，不耐受的就全部被淘汰掉了，这就非常快啊。还而且呢，影响呢还有呢多种多样。举个例子啊，这个研究表明啊，容易患老年痴呆的基因在人群中的比例呢也在下降。那大家这就不明白，因为通常而言啊，一个基因如果影响生育子女的可能性，就说比如说你这个瘸呀、瞎呀，不容易找到对象，不能生孩子，那这种基因就很快就不行了。但是呢，老年痴呆呢，这个呢，在这个通常呢是在晚年，也就生育期之后才发病，所以呢也没有办法呢通过生育呢把它就给淘汰掉。那为什么它最后呢在人当中比例越来越少？那么他们就提出来了一种猜想，不知道对不对啊？一种猜想，什么呢？都叫祖母猜想，就是当你年老的时候，你还有足够的精力
啊，去照顾孙子孙女的话，能够提高孙子孙女的存活率，从而呢使基因更可能传递到呢下一代。啊，那我以前呢还看过一个这个科学研究，说这个小孩跟着奶奶生存的几率没有跟着姥姥生存的几率高，存活下来的几率跟着姥姥存活下来的几率更高，跟着奶奶存活下来的几率呢就低，就不知道为什么啊。但这个这也是科学家也在研究啊，所以呢他就说，由于你容易患老年痴呆，那么你照顾孙子孙女呢的这个能力就下降了，那么孙子孙女的死亡率呢就高，或者呢由于你老年痴呆了之后呢，你的这个你的小孩看见你老年痴呆要照顾你，就没有精力呢去多生孩子，导致他们的生育欲望下降，生育率下降，存活率下降。那么这样子呢，就导致了你们这个基因呢就越来越少，你懂这意思吧？哎，就说就这样子倒过来也能影响，因为影响是多种多样的，就这种也能够影响到啊。所以呢，人类不断的在进化，只要有一些病引发了问题，它最终直接或间接的都会导致人类呢去进化，啊。还有一些呢，就是说即使不直接影响生存的也会受影响。举个例子啊，荷兰人的身高啊，在最近这些年呢急剧的在增加。荷兰男子的平均身高是1.80米啊，比他们200年前的祖辈呢足足增加了20厘米。200年前荷兰人的平均身高是1.60米，200年之后荷兰人的平均身高达到了男子的平均身高达到1.80米啊。他的这一增长速度超过了其他任何的种族，同等的时间跨度，美国人的平均身高只增长了6厘米，啊，他增长了20厘米。那原因是什么呢？原因在荷兰，身高在选择配偶的时候至关重要，大家都愿意找个高的，不愿意找个矮的啊。在过去的几个世纪里，荷兰的高个男性最受青睐，最容易结婚，最容易呢生育，啊，可以生育出呢更多的这个子女，而。女性当中的不一样了，女性当中高个女性反而不是最受欢迎的，女性当中中等身高中等的女生最受青睐，也就是说这个男的呢不愿意找跟自己一边高的，你知道吧？所以呢这个高个男的呢容易受欢迎，然后找女伴的时候呢都找那个中等身材的啊，所以荷兰的中等女性呢最受青睐。但是出现一个问题，就是什么呢？就是说高个的女性要么就嫁不出去，只要嫁出去了一旦开始生孩子却能生育出呢平均最多的子女，就是说高个女性比中等个女生呢生的孩子更多，具体为什么呢也不知道，可能身体好或者骨架大容易生养啊，不知道，反正呢生育水平高。于是呢在荷兰促进身高增长的基因突变呢就不断的在积累，而人的身高呢就急剧的在增加啊。那这些呢但是实际上跟生存的没有关系，只是一个择偶标准而已，但是就即使这个呢也会非常迅速的去影响这个平均身高啊。那么这问题在这儿了，就是说即使不依靠繁衍，人类也可以进行什么基因突变？就我们刚刚说的，都通过繁衍多少代人，几百年或者几千年，多少代的不断的交配来强化这个基因。但是呢，就在这儿了，就是说，为什么到最后我们的结论就认为人类还是可以进化的？就在这儿了，就是说，即使不依靠繁衍，人类还是能够迅速的适应一个新环境。比如说，我们现在把生活在比如拉斯加斯热带地区的把你们一块圈走都弄到阿拉斯加去冷的地儿，对不对？你去了之后是马上都死亡？不是的，你还会适应下来的。这是人类的一个强大的能力，这就是上帝赋予的，它有非常强的适应新环境的能力。适应性，他说这种适应性的变化就源于个体基因突变，你懂了吧？也就是说当年比如说藏族人去了这个青藏高原生存的时候，很有可能这里边没有任何一个人能够调节自己体内的这个就是红细胞，实际上都没有，知道吗？就是说我们假设是他们当中有一些，但以前呢不明显，去了那之后呢，那些能够调节的人呢就有更多的这个身体更好嘛，这个就能干更多的活，挣更多的钱，就能有更好的交配能力，更多的去繁衍。但是现实情况很有可能没有，去的时候谁也没有，但是去了之后呢，有一些人受环境的压力，他基因就发生了突变了，他可以变得去调节自己体内的红细胞，他不是通过繁衍而来的，你明白这意思了吧？所以说比如最简单的，假如有一天打了核大战，然后全世界都被核污染了，对不对？按理说没有人能够受得了核污染，但是呢按照他这个理论，就是有一些人就会发生基因突变，他没死他活下来了，
那么这些人就会繁衍，那么在他们再隔了几百年几千年之后，剩下的那些小孩就能够抗核辐射。你愿意就是说当然这个数量一样够多啊，你不能说一个呢可能就不行。如果你数量够多的话，有几亿人几十亿人暴露在这环境之下，这里面总有一些人会活下来，不会都死掉。当然活下来的比例可能很少，可能1%-2%，但是就这些人，就这些人发生基因突变，这些人他就可以让人类呢重新再繁衍下去，你懂这意思了吧？所以呢就是说人类一定能够进化，这是上帝赋予的，到现在科学不能够解释的一种能力，不知道为什么，但是呢就是它是按照比例的，说不好是谁，但是面对一个非常强大恶劣的环境，这个环境当然如果没有强大恶劣到直接把你杀死的话，凡是不能杀死你的就会让你怎么着更坚强，就在这儿了。就是如果他不能够迅速把所有的人都杀掉的话，总有一些人会活下来，然后开始变得适应这个新的环境啊。他也举一个例子，比如说在一些发展中国家呀，像疟疾、艾滋病等传染病施加了强大的选择压力啊，在非洲大陆上很多小国家，其中呢有一些小国家到了什么地步啊，就一个国家里每四个人就有一个有艾滋病，到了这种地步了啊。那么当地的民众呢对这些疾病就产生了抵抗的一种呢已知的基因突变，就科学家现在在调查发现已经有一些人有这种基因突变了啊。那么正在经历呢强大的选择过程，就是说如果人为的不干预的话，再过个几百年几千年，很有可能在非洲大陆就能够有一些人天然带一种基因突变能够抵抗疟疾和艾滋病。但是当然这个需要时间，需要可能几百年几千年或者上万年的时间，但是呢就是说一定会达到的，就是说科学家已经发现了，已经出现了这种基因突变的可能性啊。那么携带这些基因突变的人呢存活几率更大啊，包括呢新冠也是。新冠是我们现在人为的靠技术靠发展疫苗来去抵抗它，或者一些药物有些特效药来抵抗它。假如我们人类现在没有这种科学水平，我们发挥不了疫苗，我们也发挥不了特效药的话，新冠在全世界就是说传开了，对不对？但是你会发现新冠的致死率并不高，致死率只有1%，你明白吗？就是假如人为不管的话，过个几百年几千年之后，就会有大量的人类最终可以怎么着去抵抗这个东西啊。但是呢它有一个问题，什么问题呢？就是说呢魔高一尺道高一丈，你发现了吗？就是说当你人类基因突变能够对抗这个病毒的时候，那这个病毒怎么办？这个病毒它也基因突变，你知道吗？你看流感也是每年都有流感，为什么呢？就是说流感也一直在变化，一直在变化，一直在进步，人类也一直在变化，一直在进步，所以呢人类没办法把流感完全消灭掉，流感病毒没法把它消灭掉，流感病毒也没有办法把人类都消灭掉。但是你要明白，随着我们人类的发展，我们身上自带的抵抗流感的这种基因越来越多越来越多，就是现代人抵抗流感的种类比几百年前人要强很多。就是假如说举一个不恰当的例子，假如说我们拿到一个几百年前一个人从他的墓穴里拿到他的 DNA， 我们克隆他出来之后，他从小就会得很多很多的流感，因为他胎里就没带那个东西。但是很多流感我们都对我们已经无效了，因为我们这么多年走过来，我们的先祖早就已然带了这种抗病毒的东西，我们从一出生我们胎里就带那东西，他就伤害不了我们，你懂这意思了吧？所以呢不用担心啊。有的人我就接着讲这些，就是说有的人就认为白左现在这么胡搞，最后导致人类呢都不进化了啊，因为呢这个就是讲这个各种公平嘛什么的啊，所以呢不太容易呢这个担心这个东西啊。但是要担心一个什么知道吗？现代文明在扼杀人类啊。但是这个呢科学家现在还在研究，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呢现在发现一个问题啊，在越是高度发达的国家，就呢极少有人会在成年之前呢夭折啊，越是贫穷的国家，那个小孩很容易，就是说比如说你像在这个非洲的一些部落里边，或者说印度有一些贫民窟，那小孩生出来死亡率非常非常高，缺医少药，那越是这样子他愿意生，他的生育率越强。在一些发达国家，生一个活一个，生一个活一个啊，很少有人会在成年前的夭折，除非是发生了什么这个车祸啊或者火灾什么的，不然的话呢几乎现在医疗技术都能让他成功长大。
但是越是在这种情况之下，那么受选择压力就越小。但你知道发现什么了吗？生育率越低。为什么？就是说某种程度上有什么，就是说它潜移默化的在给这些人一种暗示，就是说人类已经进化到这里了，你不需要生育了，人类不需要再进化。也就是说什么，就是说从潜意识里，从上天给我们的那种意识里，我们的生育就是为了人类的进化。如果我们觉得已经进化到这里不需要再进化的时候，我们的生育率就降低了。你明白吗？这就是为什么越是在高度发达国家，越是在卫生条件非常好的国家，生育率越低下。实际上还不完全来自于什么经济压力。有人说这是经济压力，比如中国现在生育率压，说中国应该不是的，不是这个情况，这跟那个没关系啊。经济压力大，你中国绝对没有埃塞俄比亚经济压力大啊。在印度的一些小村庄里，经济压力更大，非洲那边也都是。啊，那个小孩一生下来就没东西吃，但是你完全不耽误他生，他生的可多了，生的可欢了，你明白吗？这跟经济压力其实没有关系，它主要就来自于什么？当你认为已经不可能再进化的时候，人类就停止了生育的欲望，生育是为了进化而来的，明白了吧？所以呢，越是高度文明，社会容忍度越大，生育率越低下。明白这意思吗？好，那么就停止了进化，就会呢开始影响生育的欲望啊。但是呢你也不用担心，为什么呢？你看啊，越是高度发达受高等教育高收入的越不愿意生，但是没关系，那些低收入水平的，就是说低教育的生的就越来越多。你看美国现在非常的明显，就是说白人的生育率越来越低，那其他种族的生育率越来越高，我不说哪些种族了，但是其他种族生育率越来越高，这说明一个什么问题？就是说，在美国，放眼看以后20年、30年之后，白人越来越少，其他种族越来越多。欧洲也是如此，欧洲也是白人越来越少，其他种族越来越多。那问题是什么？因为你发展的过快了，你发展的过快之后，你已经不需要再发展了。你的发展在影响人类的进步，在影响什么？影响人类的进化。所以上帝现在在给其他种族更多的发展的这个区间。这种东西是大自然的选择，而不是人的选择。茅塞顿开吧。好吧，那进行到这里吧，谢谢大家。